好的，Hello 大家，那今天这集呢，是因为我在看九 man 的频道，他在讲他之前九 man 秀呢节目停播的一些内幕啊之类的。那我就觉得突然很有感，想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说为什么杨艺术不再艺术了。那相信老观众听到这边应该知道我在讲什么意思，为什么不再艺术了。那给新的观众，我们来讲讲说，我从这个频道最一开始，然后我开始做，然后到我们现在中间呢，这些经过什么样的一些心路历程，怎么样去做转变的。那或许也有一些大家不知道的内幕了。那为什么说不艺术了呢？其实这个频道叫杨艺术的原因是，我当初那时候呢，是我刚去英国留学，我就觉得那边有非常多博物馆的资源，然后包含我自己也是读艺术相关的科系的，所以我就想来跟大家分享艺术相关的东西。那你可以看到我频道最一开始的这些片，比如说我第一部影片是蒙德里安，然后接下来讲毕卡索啊、莫内啊、梵谷啊这些东西。所以我一开始的定位是想要定位在我想要做知识型的艺术影片。所以一开始呢，最一开始的系列呢，是你一定看过的名画跟名画下午茶两个系列，基本上呢都是比较偏西洋古典艺术的这些绘画的部分。那在那个时候呢，其实那时候就一直告诉自己说啊，一开始流量不好是很正常的，所以那时候我也说了，我经营了一年多之后呢，才慢慢达到100订阅，然后后来是反正很崎岖才达到1000订阅这样子。那这是一开始我一直在做的事情。那到后面呢，我慢慢开始比较在常在做的是我生活类相关的这种 vlog 的东西，因为我觉得或许大家对留学生活会有一点感兴趣，然后所以我也拍了这些达德村啊，或是伦敦的咖啡厅 Borough Market 这些东西，我有去拍。那当然啦，其实也没有收到非常好的成效，那个时候就变成是说一种我只是在记录我自己的生活。那我现在当然的想法也是很感谢那时候有去做这样子的记录，记录了自己的生活这样子。那后来呢，就回到台湾了，然后也是拍了一些 vlog 啊。那时候呢，做的最大的转变是我开始做比较像排版的影片。那时候呢，其实有一个系列只是后来都没有在做的是两分钟学设计。那有一个有持续在做的系列就是这样设计这个系列。那从那个时候的排版啊，到现在我也还是蛮常做排版的影片，只是都没有再起到像之前那样那么好的效果。就像我这个频道最高流量的影片呢，就是这一部三个重点带你快速抬出质感细剪报的这个影片，有 1.7 万次的观看。然后后来呢，我又回到英国了嘛，开始了我的大学的第一年的生活，所以我又开始开箱我在那边的宿舍啊，或是分享说我的那个时候开始一个新系列叫做剪裁人生。那其实为什么会有剪裁人生这个系列，其实主要是因为说我并没有时间拍影片给各位。那除了现在不算啊，在我频道前期一两年的时候，其实很常会有一长段时间没有更新的这些事情。原因就是我其实要同时兼顾学校的东西，同时要做企划打脚本，然后再来是做现在这样拍摄的工作，在做剪辑的工作。这件事情其实对我来说是非常繁重的，就是我的生活压力其实很大的原因是因为我的事情太多了，而且我的个性又会要求说我必须要把每一件事情都做到非常好，所以会有那么长时间不更新的时候呢，就是因为我并没有那个余力去更新。那当然我现在看来的话，会觉得说我现在还是会死命的想办法一周至少更新一次这样子。那那个时候是比较把 YouTube 当兴趣，比较没有去正视这件事情。那当然我现在是很正视频道更新这件事情，频道经营这件事情，所以我会很认真的，就算不睡觉也可以，但我就是想办法每一个礼拜我一定要把东西弄出来给大家看，不管是什么样的影片。当然呢也要兼顾一些品质的问题啦，所以那个时候呢也就是这样子，然后慢慢的开始继续往上做。然后呢那个时候也刚好是我那天圣诞节呢，我去了法国，然后再去了西班牙玩，所以我也拍了蛮多就是出游的 vlog 啊，然后还有一些像我之前拍完后来剪完罗浮宫啊、奥赛博物馆的这些影片。其实没有什么人看啊，点阅率非常差，但是有一点伤心，因为我那时候在巴黎五天的时候，其实是我五天完全没有搭任何捷运，我是徒步的去把这些博物馆走过了一遍。但是就是我自己本身的收获是很多啦，我也花了非常大的心力再去拍这些画面给大家，因为我想说很多人可能终其一生也没有办法飞一趟法国，所以我是很认真的在做这件事情。我也觉得我在剪辑的时候，从好几个小时的影片剪到最后剩下像两分半啊、七分钟，是花了非常非常多的时间，但是收到的成效不太好啦，但是就也有一点挫折啦。
那接下来那个时候呢，就开始了疫情相关的这些事情。那那个时候我就是一直待在我住在英国的那个地方，然后整天不出门，就开始做自己的事情。所以我也拍了一些，比如说，其实我很喜欢的一部影片是那个《老灵魂生活习惯与没有假日的人生》这些事情。那那个时候开一个系列叫做《ひとり暮らし》，那《ひとり暮らし》在日文里面就是一个人生活的意思。那这个词对我来说，除了一个人的生活以外，其实也是代表着我一直以来在做很多事情的一个状态。就像我刚刚说了，这个频道从头到尾就只有我一个人在做设计。那那个时候呢，其实订阅都还是非常不好啦，就是那个时候我记得只有500多订阅，还是700多订阅，连1000都还没有达到。那那个时候也就是又回去尝试做了，比如说像是打板的影片啊，尝试要复制去年那部影片的成功。那也做了，继续做了，想说很久没有做，就是那个你一定看过的名画，那我来做一下塞尚这个人好了。那一年基本上都在做这件事情，那但是也没有收到很好的效果啦。直到2020年的那时候，我记得是7月底吧，然后我就被叫回台湾了。那叫回台湾之后呢，我就先想说我要开始转型的，或许更日常一点。那我那时候就拍了隔离大礼包这件事情，然后在他的封面缩图上，其实我是学阿姐那样，可是可能阿杰帅嘛，那我不帅，所以这件事情并没有办法复制。而且依照 YouTube 这个流量来算法说，其实像我们这种没有第一手流量的人，我们的影片更难被推出去。所以呢，或许也是我的缺点啊，就是我应该更认真的去做一些相对比较大、相对更容易引起大众关注的一些企划，那或许对频道是会比较好的。那其实沿路过来呢，就是在大家可以发现啊，你可以每隔几部影片看一次，几部影片看一次，你会发现说，其实整个频道的剪辑一部分也是慢慢的像练等一样慢慢练上来。在做缩图的部分也是，这个时候开始像我的左上角呢会加上一个识别的馒头这样。那时候我就在去思考说，我作为一个设计师，我要怎么样帮我的频道做这些像识别一样的东西。但就我现在的角度看来，发现说这些东西其实呢，我那个时候一直没有发现我整个人的形象太过阴暗，因为那时候我头发也比较长嘛，然后就是整体的配色也都是偏向黑白的，非常的该怎么讲，就很像是西兰古陶那种频道的感觉。那这是我现在才发现这件事情的。那也是很好，有一个朋友跟我讲这件事情，然后头发的事情啊，然后慢慢去做改变之后，才觉得说我整个频道的风格应该要做得更阳光一点，更正向一点，才符合我当初设定的这个频道的这个人格。那后来呢，来到了一个非常大的转折点，就是我这阵子呢做了蛮多说书的影片，那效果以那个时候的来讲算是不错啦，都有几百个观看，算是不错的影片了。那直到有一个东西爆发，就是那一天其实我原本很不想去，但后来呢这件事情成了我的一个强心针吧，那就是这部影片说这盏母汤的影片。那那时候其实去台湾设计展，我是抱持着一个非常开心的角度去的，因为他的叶仲瑜设计师设计的那个主视觉我非常喜欢，所以我以为里面的东西都会跟这个主视觉一样厉害。那我去了之后呢，会说这盏母汤就是可能会被骂，但我还是要讲，我会这样下标题的原因是，一方面是我知道这样可能比较有流量，一方面是我心里真的这么讲，就是我知道一定会有人骂我，像那个影片底下也有一些就是骂我这部影片啊，或者那部影片的就是按不喜欢的人特别多。可是我也收到一个非常好的流量，是我有一种我第一次感觉到，哦，原来当 YouTuber 是这种感觉，原来我的影片可以在一个小时内有好几百个人看过，有这么多人可以进来看我的影片，然后瞬间订阅可以像是就是一天可以涨个几百，原来当 YouTuber 做这种东西是这样的感觉。那那段时间呢，就是我刚回到去年的就是台湾的这段时间，我也跑了蛮多就是户外的东西，比如说其实那个时候台湾设计展我很想再复制一次，比如说像那时候我后面马上又再跑去了台湾设计馆那边去做了一个10月到11月的松山展览的一个剪评。那那部影片收到的成效就不好啊，可能就是台湾设计展这个东西比较本身自带流量，所以我拍起来的才比较好这样。然后有另外一部也现在成效不错是成美文化园区，那个时候我刚好去玩，然后就有认真去做拍摄记录这件事情。其实我也蛮喜欢拍 vlog 类的东西，因为 vlog 类的东西其实因为我一个人嘛，但是就是拍起来是很轻松的，就像走在路上我拿着一台相机就是像这样一样对着镜头讲话，分享说我看到了什么样的感觉。然后我也很喜欢做摄影的这个动作，就是我都会先拍照，拍完照之后我可能再用运镜的方式去录影啊这类的事情。所以我出去玩也不知道是我在玩还是相机在玩啊，常常就有这样的状况。那那个时候呢，也继续做了这些就是阅读的影片。
那那个时候的我呢，因为刚破了1000订阅，我就在想说，我破了1000订阅，那我那时候缺的东西叫做观看时数，因为知识类的影片很容易是大家点进来之后呢，不会把它看完，所以呢，盈利的门槛 ，YouTube 盈利的门槛是你要有1000个订阅，再加上400个小时，一年内400个小时的观看时数。那那时候呢，我就是得想办法，我想要在年前，就是去年的2020到2021年之间，把那个时数完成，所以我就开始做了社会时事的这些东西，比如说我做了像这种比如说社会住宅的影片啊，或是什么新闻自由的影片啊，或是莱克多巴啊、猪啊、身份证啊这些很多时事类的影片。那有一些的确是有跟到，就是一些潮流嘛，可以说就是有跟到时事的这些流量。可是我做越多的感觉会发现是说，第一个是会有会更多的黑粉。当然这件事情不一定是坏事啊，也有好事，就是不管他是好的粉丝还是黑粉，他至少都点进来你的影片了，你的点阅率不管他按喜欢他按不喜欢，点阅率都算在内了。那但是我有点不喜欢的是，就是当然我可以容许多元的声音，可是我不喜欢有人在频道的留言那边就是做一些人身攻击的事情，比如说攻击一些县市首长啊等等的这些，我觉得这不是让我觉得太舒服的一件事情。即便他不是骂我也好，我不会觉得这件事很是适当的行为。那再来是，其实现在呢，在 YouTube 上已经有非常多大型的媒体公司以及大型的这些我们所谓的新闻公司，所以呢，其实这些流量你会发现说，你点开每个地区的发烧排行榜上面，很多都是新闻的影片，就是新闻的短片。那新闻的短片你会发现它有一个很大的特点是，它会用量的方式去轰炸，因为它是一个公司嘛，所以它就会有非常多的人力可以持续的每天发个30部影片、40部影片以上，用轰炸的方式一直出片、一直出片去轰炸你。那我没有办法，我一个礼拜那个时候日更对我来说已经哇，那是我第一次挑战日更。但日更的压力其实非常非常的大，就是我每天早上一起来，我就要赶快想办法在一两个小时内边吃早餐，就是很紧张的吃早餐。其实也没有什么在吃啊，就是我吃了什么我自己也不知道，想办法要找到题材，然后找到题材之后呢，赶快就要开始打脚本，打完脚本之后下午马上就是要抢在我还有光的情况下去做拍摄，拍摄完之后马上要进行剪辑，剪辑完之后要赶晚上，我通常是8点-9点之间上片的时间。所以那个时候其实我一直很想尝试去复制自习嬉戏的这个模式，因为我觉得你讲时事也是包含很多知识类的东西嘛，那我自己也想知道这类的东西。然后我那个时候呢也买了一堂就是自习嬉戏跟这个阿弟同时开的一些 YouTuber 的课程，所以我那时候是想办法要去复制自习嬉戏这个频道的成功的路径嘛，那时候我也有学习他们的这些东西。可是我发现他们是一个团队，真的是你一个人的时候你不要想着说你可以一个人打赢人家一个团队，人家不是白痴，而且人家已经很成功非常有经验了，所以这件事情是很难做到的。那所以我后来呢也因为就是我有点做到不知道做什么，然后就有一个留言说，奇怪你怎么不再做艺术相关的东西，想看到更多讲解艺术的东西。所以呢我就想说，蒙特里安那部影片我以前做的很烂，剪辑也很烂，但是持续的都有人在观看，所以我后来呢又做了一个新的蒙特里安影片，在讲述他的设计潮流这方面的东西。那现在看来流量也还可以啦，就是有800多。那后面我当然也有在持续更新一些，到今年年初的时候，2021年年初的时候，都还有在更新一些时事类的影片。那某些也收到不错的效果，只是说实话，我真的有一点抓不太准，说什么样的时事那支影片会中，怎么样的时事那支影片不会中。我能比较清楚的是，通常新手机大厂牌的新手机出来，或是做 iPhone 的影片通常都会中，可是最近 iPhone 13出来之后，我出的影片也没有中了。就是说实话，你做这些网络上的东西，影音平台，其实你要一直知道说这些东西一直在变，你其实没有太多把握说这个东西一定会中，这个东西不会中之类的。到这个时候呢，其实有连续两支影片得到非常不错的效果，包含三星出的那支 S21 的手机，然后还有接下来做的这个天竺鼠车车的这个东西，它收到不错的效果。那之后呢就过农历年了嘛，农历年那段时间我就懒了一阵子，也包含我在做学校的东西，所以我就没有更新了一个月还两个月吧。那后来回来呢，我做了一个，就是这个频道可能是近期最重大的一个决定，是我开始做服装打版相关的影片，也就是你们现在还有看到持续更新的这一个打版的影片。那那个时候其实原本的想法只是说我把我学到的东西分享给大家，我也没有预期说它的流量会很好。当然我也觉得说这个部分是比较缺乏的，比较少人在分享这类的东西，所以我想要把它做成一个
完整的系列。那时候我开始 有想把 YouTube 往像是节目，或我的编制没有那么大，没有到节目那种，但是像是一个完整的系列那样的一个思维去做我的发想跟进行。但是呢，第一部影片呢，后来就收到非常好的效果，是我把它分享到在一些社群媒体上啊的一些社团。那当然，现在这个方法没有办法复制啊，就是它不让我再贴影片连结过去。那时候我贴影片连结之后过去，是继我刚刚说那个展览之后，我又感受到说，原来 YouTube 的感觉是这样。就是那记得那一天是我这个频道有史以来最高的一天订阅的一天，我记得好像是350几个人在那一天订阅我的频道，所以我那时候一觉醒来，我是吓死的状态，就是啊，怎么突然多了这么多的订阅？我想说我有没有登错账号啊？我是不是发生了什么事情之类的？就是非常惊讶的，这个东西是竟然是可以的，竟然是能做的，所以你会发现说我接下来的一系列的时间呢，都在做同样差不多的影片，就是都在做打板相关的影片。那也有就继续分享一些设计的东西，我讲设计的。然后后续我那时候有做一个租房讨回押金80000这件事情，也就是记录刚好生活发生的事情。然后有一部影片，这一部我觉得比较可惜的是，有一个台中文青系古迹的这一部影片，其实我觉得它的缩图是我做的，我觉得非常喜欢的。其实我一开始很想要做偏向有一点像是那种美食废人、瓜吉美食废人的那种系列，只是我很像是一个不止美食废人，就是一个完完整整的废人，是一个系列。我不包含出去旅游啊，包含这些事情，其实都是一个人嘛。我们刚刚讲有一个系列叫 Hidori Kurashi， 那这个系列其实就是说我会用旁白的角度，可能去讲说我这个地方的地方特色啊，然后这些东西是什么样的东西。这件事情我觉得其实我个人很喜欢这样的影片类型啊，因为既可以获得知识，然后画面上的看起来感觉也是舒服的。但是到目前为止上了5个多月，也只有55次观看，所以那一次其实有一点失望啊。所以我后来又回去继续做我确定流量比较好的这些打板相关的影片。那接下来呢，就到了比较近期的部分，我就开始想说，那我试试看来分享说我讲服装相关的这些知识的东西。那我发现其实大家蛮喜欢我讲服装的这些经验的东西，就是我一直以为我讲这些东西大家会觉得很浅显啊，这种东西大家都知道。可是当我讲了之后，我才发现说，原来我分享一些这些对我来说理所当然的事情，其实对很多人来说是他们不知道的，是能帮助到他们很多的。所以我才觉得说，我现在会持续的在讲作品集啊、服装的这些东西，有时候有一点重复啦，但是我还是会持续的讲。原因就是我觉得能帮到一个人是一个人。既然我有比较特别的经历，我有出国留学的经历，那我也有读服装设计的这些能力，然后也读到快毕业了，所以我能尽量分享我看到的事情，我经历过或是走过的弯路，我就尽量跟大家分享这件事情。那我这个时候其实一直很想做的事情是 podcast。我其实一直很喜欢跟大家聊聊天啊，包含我前几天第一次尝试的来直播，那也很谢谢。那直播的时候，我记得有3-4个观众有留言跟我互动这样子。我一直很怕没有人理我了，但是既然有人理我，我那天其实是很高兴的，就是可以跟大家分享我的这些东西。那我一直想跟大家分享说我的这些经历，所以想用聊聊天的方式。一方面也是对我来说要一直持续的更新，就是每个东西都要上字幕的话，我的压力是非常大的，是我们不太有办法做到这件事情，所以我才想说，如果我会用聊聊天的方式跟大家讲这些事情的话，会是非常好的。那到了这个时候呢，大家也可以发现说我的缩图开始改变了，就是我开始更注重我整个频道的一些识别，那也是像我刚刚讲的，我意识到我头发的问题、我外形的问题的这些东西，然后我也去改动了一些我在剪辑上的手法，它会让整个画面看起来更舒服。就是我一直有觉得说，我既然是一个艺术设计频道，但如果我连我自己的缩图、连我自己的影片剪辑都设计的不好的话，那我要怎么去说服你们说我是一个艺术设计的频道，我讲的理论是对的呢？那到了这个时候，我觉得我的一个很大的转变是我在心情上的调试更加的开心一些了。因为经过刚刚打板的影片，那个时候现在这个时候我频道的盈利是已经开了，虽然根本赚不到几毛钱，我可直接跟大家讲好了，我的频道一天的流量呢，我能赚到的钱大约是美金的0.几块，就是能一天1块就已经算是很高的时间啊。就是通常我一天赚不到1块美金，都是0.几0.几这样啊。你可以换算成你自己的货币，你就知道其实根本赚不了什么钱。就是我做了3年频道以来都是马是在做功德，就是我投入的时间跟我拿到的报酬绝对是超级不成正比的。
然后我就沿路到现在嘛，那我这个时候呢，其实有一点低潮，包含现在其实也都有点低潮了，但是我就是更用我讲话的方式去跟大家分享说我遇到了什么样的事情，我分享到了什么样的人生。那后来做了两集这个品牌设计的这些事情，其实到现在还是有一点心里还是有点不舒服的原因，就是其实这两个系列是很认真的系列，就是我的品牌理念第一集嘛，第二集是人格跟定位，这两集都花了我非常非常多的时间，就是我光是打脚本，我可能就需要2-3天的时间去收集资料，加上打脚本。那包含我之前一定要先看书嘛，我从各个书籍再找到这些资料再拉进来，所以这个整集真的是花了我非常多的时间，我在剪辑的部分也就是尽量把能再多精细我就弄到多精细，那流量就是不理想嘛，所以呢就是做 YouTube 的或者是说做网络的这件事情，其实你要一直去面对说很多事情没有办法像你想的一样那么理想，但是你却又不能放弃，却又有一群人告诉你说他很喜欢你的东西，那你心里会有一个矛盾，一个很挣扎的说，对，我很谢谢这些一直以来支持我的这些人，可是我心里还是会觉得说好像没有这么多人喜欢我的频道，好像没有这么多人能看到这些东西，所以就是说会跟自己挣扎。然后我就接下来这几天，其实我蛮常更新说边缘 podcast 的这个东西，那我就把前面的东西我刚刚讲过了嘛，我想要做就是跟大家聊聊天的这个系列，那我每天找一个主题这样，然后所以我就开始有做这些东西。那其实我也蛮讶异的啦，就是通常都有40几个观看，就是连续三部都是40几个观看，我就心里在想说，原来我这4000多个订阅，4400多个订阅，其实真正支持的大概差不多就是40几个人，就是这40几个人，那就先谢谢这40几个人。如果你现在正在观看这部影片，有看到这个地方的话，就是谢谢你们把这些影片都看完了。那我其实也是很认真的，没有藏东西的，在跟大家分享说我的这几样的每一个主题。那到了我2天前第一次直播嘛，那其实也是受到我一个朋友的影响，觉得说我其实不用那么的震惊，那么的扑克脸跟大家聊这些东西，其实我们可以很随性一点，当然我在做专业的部分还是要很认真啊，但是我可以更随性更生活性的跟大家去讨论，跟大家去分享这些事情，那把这个频道也不能说完全娱乐化一点啊，只是这件事情其实就是我们作为创作者，我们必须要跟大众妥协，我们没有办法说我想怎么做就怎么做，虽然我很想，既然你想要被更多人看到，既然你想要影响更多人，那作为创作者你就要跟大众妥协，想办法找到有流量的东西。那之后呢，我可能也会持续的寻找一些有流量的东西。那艺术的影片为什么我不做的原因，就是因为它真的没有流量，就是真的没有那么多人愿意在 YouTube 上看知识类型的影片。比如说很多人常常会说，就是现在影片啊，很多网红啊没有脑啊，拍一些干片啊或是怎样的东西，那其实我就一直很想问说，我的知识类型影片更新这么久了，你没有看过吗？很多啦，就是你去各大的那种留言东西，尤其是比如说反骨男孩啊，他们的影片底下一定一堆人说啊，这个没营养啊，这东西怎样，那我就想说，我这么有营养的频道，我讲了这么多有知识的东西，就是没有人看啊，所以其实大众就是爱看无脑片，就是爱看这些干片，大家都是喜欢这样。我觉得有时候我自己也是这样，所以我觉得这没有什么好避讳，没有什么好不敢讲，就是大家都喜欢看无脑的影片，大家都喜欢看好笑的影片，有没有知识不重要，有没有水准不重要，好看，大家有娱乐到就好了。所以我也在想说，或许之后我也有一些可能运用我自己口条的方式讲一些梗啊，或是做一些搞笑的一些短剧啊之类的，就是我自己一个人有办法完成的，因为短期内呢，这个频道是不会再有任何的成员加入，或是有人帮我做剪辑啊后制的这个部分，所以还是一样都会是我自己一个人，所以我就会在我自己一个人的时间啊跟我的能力范围内去尽量的去妥协大众，就是寻找能继续表达我的理念，但同时也能寻找到更新的流量，然后就是寻求关注的这些做法了。那就是刚好我自己看到这些影片有一点想法想跟大家分享，那这边影片就到这边啦，那我们就明天见。